来了一个客人，就是我身后这一位先生，看得到吗？来给大家看一下，他真的很烦，我叫他出去，他不出去，不接，不接，来，不接，不接，不接，你好吵，你出去好不好？先生，出去啦，你这边很吵，你看看，发出这种声音很吵，我叫你爸来抓你咯。我叫你爸来抓你咯。Hello， 今天是粉底的第3天实测。今天测试的主角呢，就是它，就是 Tarte 家他们前一阵子出的Rainforest of the Sea Water Foundation。那它就属于比较水感的，然后也是属于比较精华液型的一个粉底。我们先来看它的瓶身，它的瓶身是长这样子的，我觉得它瓶子设计的很漂亮，然后它也是这样滴管式的。个人是觉得它在使用上的话，会比 Bobbi Brown 那一款来的好用。然后因为 Bobbi Brown 那一款的话，我觉得它更加精华液型的，取粉底液这个方面来说不是特别好取，但它就很简单，它就只要摇匀之后很简单就取出来。然后这次买的色号呢是 Fairlight Natural， 它是属于比较亚洲人的肤色调，然后它又比较偏中间值，不是那种黄调，也不是那种特别粉调那种，就是比较中间值的那一种。那像国外的粉底呢，他们都做得非常好，非常贴心的，就是他们有出很多的颜色，那它每一个颜色下面都会很明确的标明它给你的 skin tone 是什么颜色的。那比如说它会写说这是什么样的颜色，比如说像我个人都会选择 light 或者是 fair light。一般 fair 的话会给是比较白人的那种，特别白。那 light 的话一般是给比较是亚洲人。那它下面还会写说，比如说它这个是给1调，然后但是是比如说黄皮，或是1调，或者是它是给一个比较冷皮的，或者是它是比较取中间值，它都会写得很清楚在它的官网的 description 里面。那我觉得如果你们想买类似的粉底呢，就可以上它的官网去看一下。然后如果想再找代购的话，再找代购，就是先要确定好自己的颜色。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他们官网上的 description。首先呢，这款粉底呢是比较 lightweight， 也就是比较轻薄型的粉底液，它又是高遮瑕的粉底液，而且它是比较保湿的那一种。这款粉底有 SPF 15，也就是说它多多少少会有一点点氧化，但是我觉得它 SPF 15算是很低的，不像 Bobbi Brown 他们是 SPF 40那么高，所以我觉得它的氧化程度应该不会像 Bobbi Brown 那么的强。那以上就是我们初次见它的一个小小的了解。那现在我就依照惯例上到脸上给大家看，左边上 Beauty Blender， 然后右边上刷子。好，那现在依照惯例拉近看我的皮肤状况，就一样的3天皮肤状况都是一样，就是黑眼圈、有痘疤，然后毛孔比较粗大一点，鼻翼泛红，就这样子。好，它上面是有说要先摇匀啊。那这款我觉得摇的力度不用很大，它超水，你们不知道有没有听得到那个声音，就很水的那一种，然后轻轻一挤就一堆。那先挤在手上给大家看，它是这样比较水的，你看到了没？它就直接会滑下来了，不像 Bobbi Brown 那一款，它就会定在那里。怎么感觉这个颜色有点深啊？我老实说，我最近越来越白，总觉得以前的粉底有些色号选得太深了。好，现在先右边，有没有？好像有点深哎。我觉得说不定我要使用 Fair 了。我真的觉得好像颜色有点深哎，有用吗？你们觉得？现在右边是上了第1层的样子，我有点觉得颜色好像深了，就我从镜子上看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但我觉得它遮瑕力还不错，还可以，然后也非常的轻薄的那种，完全不黏腻，一上去就没有那种黏腻的触感。然后真的是有像他说的 lightweight， 这点倒是真的。然后遮瑕力，我觉得你们觉得呢？我觉得可能有这个6、7层，稍微比前面2款粉底，我觉得第1层遮下来的感觉好一些。那我在想说，再上第2层一样老样子，上在就是斑点多一点的地方。OK， 好。现在是上完第2层的一个情况，你们觉得呢？
我觉得它这霞丽也是一样可以叠加的，而且真的可以叠加到 full coverage， 现在大概有7成了吧。颜色好像叠加第2层之后，看起来有稍微亮肤一点。黑眼圈我觉得遮的还不错，毛鼻这边也是，你们这样可以看得出来吧？还蛮明显的。第一下使用上去的感受，我觉得还不错。好，我现在上左边这一边。好，现在这边左边呢是用刷子刷完的第1层，我觉得它颜色有点黄然后似乎有一点深，属于比较自然色，不是那种亮白色的。对于我来说，我个人真的觉得我最近可能真的变白了，可能真的要变100了。然后颜色，对不起，如果背景有一点就是嘈杂声音，是我们家不急。但我觉得用刷子上完之后的遮瑕力真的好很多。你看这边还是有很多瑕疵什么的，但这边的瑕疵就被遮得比较好。那现在是全脸上完妆后的感觉，我第一感受是它真的非常的清透轻薄，那它遮瑕力是真的可以叠加，所以算是我觉得这3天测试下来，这一瓶它的 description 跟我使用下来的感受会比较相吻合。就它真的有 lightweight， 然后它也有 full coverage。我觉得它所谓的它的 full coverage 是要叠加之后的 full coverage， 但是它一上完的遮瑕度真的比前面2瓶我个人的感受来说要好一些。对，然后它真的比较清透，舒服真的很多。我今天觉得我可以不用定妆，真的也很舒服。那现在是早上的11点15分。那依照惯例，我不会定妆，也没有上 primer， 然后我等下会去上一点可能腮红啊、修容，就按照我正常的化妆步骤。那我们一会儿再见啦，拜拜。Hello， 现在是早上的12点13分，也就是距离刚刚上妆大约为1个小时的时间。我是个人感觉它的暗沉的话没有特别的严重，基本是可以忽略不计。然后我现在在看镜子里面的自己，我觉得妆感还蛮好，是属于比较光泽型的妆感，那还蛮轻薄的，而且完全不用定妆，不会有那种很黏腻的感觉。我个人是觉得还蛮好看的。目前为止1个小时上妆之后，你也可以明显的感觉到它的出油量不是那么的大，基本上跟刚刚上妆时感觉是一模一样的。那现在就是过了1个小时之后的 update， 那我们一会儿见喽。Hello， 这么快拿起相机来是为了跟大家说一件事情，我刚刚竟然发现我的那个粉底跟那个我的早上的护肤的产品居然起冲突了，这边都起了好多屑屑哦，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得到。反正我这边脸上这边起了好多屑屑，就是你知道吗？起白屑，到底是有护肤品的问题还是粉底的问题？因为前2天我白天的护肤步骤是都没有变的，然后前2天的那个粉底液实测里面都没有任何的问题，那今天居然有问题，奇怪。害我刚刚脸摸到好多种屑屑，我把它都差不多擦掉了，所以在这边就是给大家一个提醒。有可能是粉底的问题，我觉得。居家好男人，比个耶！老肖在做饭。不急，我来拍不急的一天。你在干嘛 ？What are you doing？ 你进你的小窝里 ，Get in， 不急 Get in，Get in。哎，你怎么不进你房间呢？哦，你要晒太阳啊！啊，你这个姿势，怎么这么诱人啊？是好诱人呢，不记得啊？看你那个眼神，享受日光浴是不是？大
家好，现在是第2次吧，算第2次的 update。然后我刚刚在家里就偷偷睡了一觉，你知道周末真的太无聊了，然后只能睡觉，所以现在是下午4点31分，也就是距离刚刚上妆为5个小时。对，5个小时时间。那像前2支视频里面呢，我不是用了 Fiona Style 跟 Bobbi Brown 2个粉底液。然后当我就是有点睡醒，或者是到下午出油比较严重的时候，我其实自己脸上有感觉到自己在出油。但这款粉底没有什么感觉，没有任何那种厚重，然后有带妆的那种感觉。反正我就觉得它的妆感就是上在脸上的那个感觉非常非常的轻薄、清透那种样子。那我现在照镜子，其实你们也看得出来，没有出油的很夸张哇，跟前面2支比简直漂亮不知道多少。看到没？它完全没有什么特别过分的油光，已经过了5个小时咯，都快要实测接近尾声了。我是发现鼻子这边有一点脱妆，给大家近看一下。我希望你们可以看得到，看到没？这边因为出油，然后这边有脱妆跟卡粉的现象，然后这边也是有一点点。我希望你们从镜头里面可以看得到。然后下巴的部分，目前觉得好像还可以。然后嘴角这边是刚刚吃饭有点脱妆，被我擦脱妆了。然后除此之外，看一下额头。额头一如既往的很好，没有浮粉，没有任何脱妆的现象，就是整个脸现在是过了5小时后的妆感。那第一，它的出油量真的比前面的 Fiona Style 还有 Bobbi Brown 的粉底液来的少很多。我觉得这个粉底啊，从镜子里面看自己有一点点，我不会讲，就是有点粗糙的感觉。并不是像 Fiona Style 看到自己就是镜头里面自己感觉自己就是好奶油，皮肤好好的那种感觉。虽然出油，但是我觉得它的那个妆效还是很漂亮。但这一款虽然它的油量没有那么多，然后它到现在持久度真的很棒，然后基本上脸的完整度还是在，但是我就觉得它从镜子里面看自己，没有一种觉得哇皮肤好好哦，就是感觉很漂亮，今天妆容很漂亮的那种感觉，就觉得还行。好，那现在就是过了5个小时之后的一个 update 啦。我等一下会跟老肖去跑步，我们2个终于要开始减肥了。我们这次真的回国之后胖了，大概一人胖了有个4、5斤吧。然后所以我们2个就说，一定要开始减肥了。那有可能等下会出汗，我们大家看看出完汗之后妆是否还在。让我们晚一点见喽。Hello， 现在是晚上的7点27分，也是7点半的时间，大约上妆为8个小时多一点点。那我现在来给大家做最后一次的 update， 因为我刚刚去跑步完回来，然后太久没有跑步了，然后现在有点累瘫的一个状态，所以想说快点来给大家 update 完之后，我要去卸妆休息了。好，给大家近看一下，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这里。我觉得应该还蛮明显的，这个视频照的看到没？全部卡粉跟基线在这里，然后这里也是还蛮明显的哈，鼻子这边有脱妆跟浮粉、肌粉的一个现象。老实说，我觉得8个小时的妆感并没有到很漂亮，它莫名的这一块地方啊，还有这一块地方，有一种浮粉的感觉，就是。你懂吗？就是有种，粉是浮在上面的，有一点脱妆浮粉的感觉，但它好像又在，只是觉得有点厚重。那额头的话，我觉得目前为止还算是蛮漂亮的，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没有什么土石流的感觉。它出油的整个感觉还蛮好的，不是那种大爆油，对不对？然后摸起来其实真的还好，而且我刚才去运动，还有点出汗。它的一个妆感还是这样子，我觉得算还不错了，而且挺持久的，真的。我觉得到后来脱妆完之后的效果的话，我个人会比较喜欢 Fiona Style 那一罐，会比较好看。那当然上妆的一个感受，就是使用的感受的话，这一罐的使用感受非常的好。那我觉得它最漂亮的时候是刚上完妆，大概3个小时的时候，那个妆感是最好的。OK， 好，那现在还是一样走个过场，给大家补个妆。其实我觉得它这个出油的量没有到很大，就是可补可不补的那种，而且按不出来东西。老实说，不知道补哪里。好了，补点鼻翼好了。
好，那我现在就是随便走个过场，补了一下妆，大家感觉如何？从整体从头到尾的一个使用感受来说，心中第一名还是 Fiona Style， 那第二名就是它了。我觉得它真的油皮的话，你们真的可以试一下，我觉得真的还好，它出油量真的还好。好，那以上就是这支 Tarte 的粉底液的实测啦。希望你们大家会喜欢这一系列视频。那麻烦如果有任何问题，在下面留言给我啦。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就麻烦帮我点个赞，多多弹幕，多多留言。那我们下次视频再见啊，拜拜。不行，不行，不行，你可以不要这么吵。Go out, go out, go out.